社成立15周年系列相声专场，这些年我们一直说相声专场演出。那首先呢，请您欣赏一段快板《单刀会》，表演者高峰。见到各位亲爱的朋友啊，打心眼里边高兴。今天是一个专场演出，北京德云社成立15周年系列专场之一，其中的一场叫这些年我们一直说相声。所以说呢，我给大家唱一段快板啊，但是不知道谁安排的哈。不是说一直说相声吗？快板呢也是相声演员的必修课，必须要会的。大家熟悉快板的朋友可能有所了解，快板有三大流派，李派、王派、高派，三大派各有特色，互不相同。李派就是天津的老前辈，叫李连杰、李润杰老先生，唱得非常好，不但能唱还能创作。王派是天津的老前辈，叫王凤山。高派呢，就是咱们北京的骄傲高凤山高先生。三大派各有特色，今天这个机会特别的好。第一场安排快板啊，这是旧有的相声专场的一个惯例。为什么呀？说的7:30开始演出，很多朋友由于堵车没来这么及时，还在门口啊陆陆续续的进场，稍微乱一点怎么办呢？头场安排一段快板演出，一打板这么一热闹，哎，让大家静静心思，一会儿准备好好欣赏相声专场。闲话咱也不必多谈，今天给大家唱上一段快板《美髯公单刀赴会》。圣贤胆大的黄门霸书下，加之在荆州地关羽的宝帐前，关平借书递给关羽看，朗朗的言辞写在了上边，上写着鲁肃顿首拜，拜上亭侯的虎驾前。咱们两国本是交界地呀，两家和好莫结冤，我东吴设摆一小宴，聘请亭侯到这边。你若来是真君子，若不来你怎称三国的将魁元？关羽看罢冷含笑，腹内暗骂东吴的黄口蛮，你不是请某去赴宴，分明是为了这座荆州关叫黄门。某修书不及，替某转拜鲁子敬，就提某到明天红日东升到你们那边。黄文叩头说声遵旨，你看他抱头鼠窜，迈了步的往外翻。黄文回国，我且不表，马良先生来的帐前尊亭侯，酒不是好酒是时语，宴不是好宴是时言呢。要依我看，这赴宴不如不去的好，怕着怕酒席宴前起祸端。关羽闻听冷含笑，先生你胆小，是个文官，曾记得某过五关，连斩过6员将，刀劈秦琪黄河滩，虎牢关前战吕布，力斩华雄九尾寒。大江大浪过了多少，小小的沟渠淹那个把船翻。马良闻听朝后退，一子关平到帐前尊父帅，明天赴宴多带人供马，怕的是酒席宴前起狼烟。关羽闻听残眉皱，大胆的蠢子少要多言，我有心赴宴多带人供马，怕东吴的将官小看咱，
到明天，某单刀一口去赴他的宴，就只带周仓将一员。我命你搜查四门房间隙，一到夜晚成早关。到了明天，你同廖化带领着500弓箭手迎接为父转回还。吩咐已毕，天色晚，红日滚滚坠落西山，叫从人看过爷的春秋案。高秉登主把书关，先关了一套将吕望啊水旱埋伏13篇，又关二套孙吴兵法，孙吴子雷炮分兵在阵前，他关书关到了3更后，一到后帐去安眠，一夜无书，咱不细表。到了次日红日东升，5月13，关平备好了赤兔马，赤兔马背上了紫金鞍。关羽在滴水岩前霸马上，有周仓啊手提着大刀啊跟随后边。主仆二人来得快啊，不多一时来到了江边。来到了江边用目看，在江边上有人预备了一只大官船，船上罩定青纱帐，下边铺的本是星星红毡，船头上放着一把金交椅。关羽上船坐在了上边，关羽在船上落了座，有周仓啊手握大刀立在了一边。水手一见不怠慢，急慌忙起锚撤跳开了船，船得顺风走得快，好似弯弓箭离弦。关羽的虎驾在船头坐，慢闪二目，他就把这个江景观，但则见碧点点的青天，红扑扑的日，微纵着的高山，叠翠翠的盘，孤零零的江亭，黑漆漆的柱，疏落了的村庄一木餐，远方关山远方远，影影超超雾满满，一望四野天连着水呢，日照波光万丈滩，紧紧的波涛层叠着的浪，荡荡的微风稳稳的船。周仓呐喊好大的水，关云长关水的手中捻长髯。这长江水它流的非是长江水，它好似老夫当年杀贼的血一般，20年前争天下，舍死忘生为了江山。年少的周郎君何在，善战的吕温侯他在哪一边，青山露水依然在，不觉得老夫我的两鬓残。且不言关羽关江太，再说东吴报事的蓝旗官报事报给了鲁子敬，报说关公至，由鲁肃带领人马来到了江边。来到了江边手搭凉棚，抬头看见上水头风吹如梭的来了一只船，一杆大旗飘火焰，斗大的官字露出了多半边，青纱帐下两员将杀气腾腾好威严，绿缎子扎金头上戴，面如重枣一样斑，卧蚕眉丹凤眼，胸前飘洒着五柳美长髯，绿缎子征袍翻荷叶，内衬铠甲锁连环，内下佩戴昆吾剑，虎头战靴二足穿，身背后站定一员将，不亚如猛虎下了高山。荷叶盔一顶头上戴，乌有铠甲身上穿，浓眉阔目刚须炸，面似冰冻的铁一般，伸出来食指如同十把钢簪，在手中托偃月刀，刀青龙，龙吞口，口含金珠共一宝，这个宝刀以上挂金环。猛听得嚓啦啷啦一声响，倒把江水全给震翻。鲁肃的看罢两员将，虽然不怕，心也胆寒，我江边设摆一小宴，怕着怕匡虎容易擒虎难。鲁肃在这里的暗传令，大小的儿郎要你们听言，你们单听金杯一声响，齐心努力到帐前，哪一家把关羽给我拿住，直上加职，关上了加官，哪一家放走了周官两员将，我杀下了人头挂招杆。且不言鲁肃暗传令，单说关羽的这只船，不多一时拢了岸，急忙搭跳下了船。关羽他迈步把船下，鲁肃慌忙走上前，抱腕拱手开言道：“口尊声千岁虎驾安。”关羽说：“某家来的多鲁莽，望求大夫多海涵。”他二人携手揽腕的往前走啊，有周仓啊手提着大刀跟随在后边。路过了丁奉、徐盛两员将啊，又路过蒋钦、周泰将二员呢、啊，路过了几层刀斧手，又路过了几层虎狼烟，携手揽腕。进了宝帐，慌了鲁肃把座安，吩咐一声
白酒宴，有从人一趟一趟的往上钻，真有那山中走兽云中雁，那陆地牛羊海里仙，炉子竟满满斟下了一盏酒，递在了关羽他的面前。酒过了三巡，菜过了五，关羽他站起身形便开言，未曾说话面带笑，我口称大夫你听言，今日你请某把将过，有什么贵语讲的席前。鲁肃闻听面带笑，我口称亭侯你听言，想当初刘皇叔他不得地，借我们的荆州把身安，现如今刘皇叔他已然得了西川地了，借我们的荆州我却无从还。关羽闻听面带笑，我口称大夫你听言，那江山本是我的大哥他执掌，不与关某我相干。鲁肃闻听开言道，口称亭侯你听言，曾记得你们弟兄桃园三结义，我马无牛我记地天，常言道仁义礼智信要义，我看你仁义礼智信不全，别说小姐的荆州地了，那刘皇叔的江山你也敢担。一句话问的关羽无话讲，周仓的一旁便开言，未曾说话哇呀呀的叫，我口叫鲁肃你听言，想当初赤壁鏖兵的一场战，周公瑾请来了我国的卧龙贤，他见着你们东风刮了三阵，火烧曹营兵万千的，要没有我国的东风刮三阵，我的鲁子敬你怎敢与中原百战船，借你的荆州荆州在，我问你借我们的东风何时还，酒席前你有东风刮三阵，我立时还你的荆州关，酒席前没有东风刮三阵，我的鲁子敬你项下的人头不能够安。关羽闻听心中喜，面带怒，都甚等之人少要多言，多言多语的伤和气，他白酒容易请客难。关羽他说着好话翻了脸，苍了浪浪鲨鱼鞘亮出来见连环，一把手抓住鲁子敬，不亚如鹰拿燕巧一样翻。我们主仆吃醉了酒，来来来快送我主仆到江边。手抓着鲁肃往外闯，有周仓手提着大刀跟随在后边，路过了丁奉徐盛两员将，路过了蒋钦周太将二员，路过了几层刀斧手，路过了几层虎狼烟兵四兵山，将四将海并没有一人敢把他拦。手抓着鲁肃往外闯，不多一时来到了江边，来到了江边用目看啊，见锚链铁锁链着船，关云一见残眉皱，我口叫鲁肃你听言，你言说没有害某的意，却为何锚链铁锁拴某的船。周仓一见火往上撞，手举着大刀空中悬，猛听得咔嚓的一声响，剁断了铁锁要开船。关羽他迈步把船上，把鲁肃推了个面冲天，今天某家赴了你的宴，明天请你到我那边，你若去是真君子，若不去你是一个匹夫男。关羽的大船往回家走啊，鲁肃的起着身来把令传，叫一声丁奉徐盛两员将啊，叫一声蒋钦周太将二员啊，哪一家的关羽给我拿住，直上加职关起了加官啊，哪一家放走了周关两员将，我杀着的人头挂高杆。丁奉徐盛把船上，蒋钦周太上战船，开船要把关羽赶。从江心来了500只船，来了关平何廖化迎接关羽转回还，把关羽的大船让过去，他要与中原百战船。这就是关云长5月13单刀赴会，留下了美名万古传。